我们看这一题，他说如这个图所示哈，一个很宽的水槽啦，内装有深度呢 h 的水，深度 h 的水啊，哦，这个水深度 h， 那水的折射率是四分之三，哦，这 n 啊哈，等于四分之三了，落在三分之四，写错了。n 是三分之四啊，哦，这 n 一定要大于一。落在水槽底部放置一个半径啊，半径是 O H 的半球形凸面镜啊，并以平行光源哈，垂直射入一面啊，这样射进去。只要水面上哈，上方呢沿着接近哈主圈子主轴的方向往下看，就是你眼睛在这里看啊。眼睛在这里看，所观察到凸面镜哈焦点啊，最接近呢水面下哈哪一深度处了？那这等于是四深了啊，四深的题目了。哦，这个有没有平行光进来这无所谓啊，你光的话其实从其他地方进来也可以。反正你这样看的话哈，你这样看的话哈，等于什么？等于是看说哈这个什么哈？这个那个凸面镜哈，它的什么呢？焦点在哪里？它首先的话，如果没有水的话哈，这个凸面镜哈，它的焦点在哪里？我们有个公式啊，就是球面镜哈，球面镜的半径哈，它跟什么呢？跟那个凸面镜哈，它的焦距之间的关系哈，有这个关系啊。F 呢是等于二分之 R，F 等于二分之 R。好，那 L 等于 O 之 R 的话，那这个焦点就在这里。这个呢是多少？这个是四分之 R。哦，这个四分之 R。那这四分之 R 的时候的话，那现在的话，你平行光这样进来，进来以后的话，进来以后碰到什么呢？碰到这个。碰到这个球面镜的时候，就接近主轴这里了。碰到以后，它会反射嘛？它反射以后的话，就好像什么呢？好像球从焦点这样射出来。那射出来以后呢，它会折射，偏离法线。那你这个眼睛的话，会以为呢，这个光是从哪里射过来的？哦，你会以为它从这里射过来的。啊，这个深度到底多少？你就用四深的公式，哦，四深的公式的话呢，这个实际的深度的话，实际的深度是 h 减掉多少，就实际的深度了哈，我们就用那个 h 哈，实际的深度了哈，实际的深度的话，就 h 呢除以多少呢 ？h 减掉四分之 h， 哦，就是等于四分之三 h， 四分之三 h。刚才四分之三 h， 然后呢，你四深，四深等于多少呢？四深啊，四深啊，等于多少呢？是等于那个，四深 n 分之多少 ？n 分这个十深呢 ？n 分之十深。啊，那这是四分之三 h， 它乘以多少呢？这个是三分之四。所以是乘以四分之三，所以这是等于十六分之九 h， 所以答案是十六分之九 h， 所以这一题哈，应该要选 C， 应该要选 C 啊。